哎、欸，你好，你好。张亨利的。哎、欸，真的假的？谢谢你。是啊，你好。但是我对你开始都不知道哎。好，没关系。我们是他助理啦。对，我是经纪人。对啊。助理都长得好看。对啊，因为我们在主持人旁边不能丢脸。我们要去哪？哎、欸，我们这次没有要坐高铁，还是他是火车转高铁？我们今天一定是去没有，我们今天一定是去高铁去不到的地方。哎呦，因为不然不可能来这边坐火车啊。他们很喜欢坐一些，会不会带我们去坐？为什么要来火车站？台东、花莲、花莲、绿岛、绿岛、高雄、蓝屿。哎、欸，再不讲话，我们车要开喽。高雄，哎、欸，车票来了，眯一下，一二三。花莲，花莲，花莲，哇！而且是坐自强三千，是很高级的。哎，那走喽，走。啊，要去花莲哎，好赞哦！花莲，舒服啊，快到了吧？真的，你好强哦！而且为什么没有小浩浩啊？而且，对啊，啊郭哥嘞？郭哥从台南去啊。我们花莲可以干嘛？没有啊，一定还要去，一定又要采个什么东西吧？我觉得花莲应该要做。花莲很适合，又要采什么？自取外卖。自取啊？啊，花莲是不是有一个很大的夜市叫什么去了？东大门。东大门夜市，可是我们去东大门夜市干嘛？摆摊呢？哎，我们的车来了，耶！很重，很重，很重。八车二号。谢谢。哎，他们怎么上车了？你就知道他们两个从台北火车站上车而已。怎么会是你们两个？啊，你们早就到了。你不是住台南吗？花莲。便当吗？好像有哦。啊，有铁路便当，赞了吧？哎、欸，你好，你好，张亨利的。哎、欸，真的假的？腰很好，谢谢你。是啊，你好。没有没有没有。没有放，我是你的耗子啊。哎，手还好吗？还好，走走，谢谢谢谢。我路求你了，谢谢谢谢。你好。你怎么都知道？他是我塞好的。哦。但是我对你开始都不知道哎。好，没关系。我们是他助理啦，对，我们是经纪人，对啦，我们是这个带他们出来的四位男士的那个经纪人，没事的。哎、啊，我们经纪人有便当吗？五号、六号、八号。好，哎、欸，谢谢你。对啊，因为我们在主持人旁边不能丢脸。真的觉得你是经纪人，就是啊，酷。